3、2、1。各位投资朋友，大家好，今天是9月7号，星期三哦。那今天台股啊又出现了崩跌的走势，我们看一下台股啊，从早盘到收盘完全在平盘之下哦。那 OTC 指数啊，盘中其实有曾经试图向上走过啦哦，但是很遗憾，还是没有收复到平盘之上。最后啊，还是以下跌做收哦。那我们看一下今天涨跌加速比，哇，涨加速235，跌加速908，哇，这跌的加速很多啊。哦，那这边涨加速270，跌加速665，也是跌的比涨的多得多。哦，所以这代表什么？代表说啊，现在市场的气氛啊很不好哦。你看这个指数有没有一路这样下来？这个再跌啊，哦，我们说真的啊。几乎啊要跌到前面这边低点打底的位置这里，好，看到没有？哦，在这个位置，哦，那打到这边啊，老师觉得可能会有点支撑啦哦，但是如果撑不住的话，那它可能就是再往下哦。那 OTC 指数啊就相对强一点点啊，但是就是你看哦，刚才我定的这个位置哦，你看再看一次哦，啊有没有？哦，加权指数啊，几乎啊怎么样，快要碰到这个位置哦。那你一模一样哦。OTC 指数怎么样？还差一段距离嘛哦，来你看还差一段距离哦。所以 OTC 指数的确是比加权指数强，没有错啦哦。可是 OTC 指数啊，如果再跌下去的话，它原本这个反弹的这个上升趋势的格局啊。再破的话，它也会变成怎么样？变成空头失败哦。所以明天至关重要哦。明天中秋节最后一天哦，你起码我们不要求你反弹，你起码不要再跌哦。那等到啊中秋节过后，大家觉得啊如果没有什么事的话，那或许就有机会再往上反弹哦。那很多人同学们会问说啊，到底在跌什么啊？哦，也没有带量啊，那到底跌什么？对不对？这里也没有量啊，到底跌什么？来，我们看一下哦。首先，李老师的神奇动能今天呢又往下走啊，这不是一个好讯号哦。我只能很诚实的跟大家讲，已经几天，1、2、3、4连续4天站不回水位线哦。那在此之前呢，就5天、6天哦。7天里面有6天没站回水位线哦，不太对劲啊！哦，李老师，我说真的不太对劲哦。那再来啊，怎么样？哦，联准会鲍威尔哦，8日要演说啊！哦，那坦白讲啊，李老师觉得现在市场上担心的是这个啦哦，因为鲍威尔啊，他之前在这个叫 Jackson Hole 的演说啊，每年一次的 Jackson Hole 啊。有人无聊啊，去统计他到底讲几个字哦。这个美国人呐、就是这样无聊到这样哦，去统计讲几个字。那这个杰森后啊，在2020年的时候哦，鲍尔啊，他讲了大概3000多个字哦。那到去年啦，2021年的时候，大概讲了2800个字哦。那今年啊，只剩下一半哦，剩下1400个字。哦，所以这叫什么？这叫微言大义嘛。哦，那他讲1800的事，他到底讲什么？他讲说啊，其实啊，讲白了啊，哦，李老师我曾经讲过，讲白了意思就是说，我没有啊要救股市哦，我要救的是经济哦，我要救的是通膨，因为啊，玩股票其实不是全部的百姓都有参与，对不对？不是所有人玩股票啊，可是啊。物价上涨、通膨是全体的国民都受害哦，所以他宁可这个时候去救百姓、救一般庶民哦，他也不惜让股市重挫哦，所以他讲说这个经济啊、股市啊，可能啊怎么样会有一番哦这个震荡啊，我觉得这是投资朋友你要听懂的一件事哦。那既然如此的话，股市啊。应该说啊，你去看哦，美元啦哦，来我们看一下啊，这个美元指数哦，我们看一下，天哪，来到新高哦，110啊，哦，我的天哪，110，
哦，非常高，所以之前李老师我一直讲啊，你不能去期待金融股啊，哦，什么存银行定存，3%多的金融股就会涨，没有用啊，你去看啊，美元定存哦，现在可能要从3.5增加到4%哦，那除了美元定存以外，你汇率啊，你也是大赚啊，那你说这热钱怎么可能跑到台湾来？一定往美国跑嘛，美元这么强哦，所以。这个情况就会连带害谁跌？台积电。哦，李老师啊，上次上前线100%，不是昨天哦，上一次哦，应该是8月20几号的事啊。哦，那个主持人啊，代理主持人刘祝华问说，台积电该买了吗？哦，李老师说还没。哦，我是说还没。我说啊，之后啊，500啊可能会怎么样跌破哦？他问说啊，这个430有没有机会来？我说有哦，有机会哦，但应该不是最近啦哦，之后有机会哦。那500以下，李老师坦白讲，500块以下能不能买？我认为可以买哦，我认为可以买。可是你要买的话，你要用长线的角度看嘛哦。来，台积电500在这里啊，你看一下，大概这个位置大概500，对不对？你长线在500底下买的话，你放心，它总有一天攻上去600、700都有可能哦。可是短线上啊，你期望买500，明天就攻到550、600，不可能啊，抱歉，那不可能哦。所以你去买台积电啊，这个位置啊，你只能抱着长线的这种心态来看哦。你不能说啊，短线啊，这个台积电我买，希望能抓一个反弹，赚个10%、20%，那不可能。哦，不可能哦，那所以你用短线角度想要去偷买个台积电，偷它一个反弹，我只能说很困难哦。那时候李老师我就跟其他的这个分析师看法不太一样哦。我说啊，台积电不是看业绩，不是看订单，是看美元哦。那美元强，你台积电就别想涨哦。所以这个情况啊，也应用到其他股市，也是一样哦，也是一样。所以你看。台股怎么强得起来？哦，这一切啊，都是因为鲍尔哦，他决定打通膨。所以你想哦，美元强，美元的购买力增加，美元购买力增加，是不是对通膨才有压抑的作用？对嘛？哦，所以现在他正在落实这件事。那再加上啊，李老师刚才给大家看的神奇动能一直站不回橘色所谓线，你好不容易有点弯起来橘色所谓线。可能要往下弯，那这个对股市来讲，就不是好事。因此啊，李老师只能跟大家说，在这边哦，不能太乐观哦。那我们这个股票该停损该出也还是要出，还好我们都只有1档2档哦，我没有说股票啊爆的满手都是，你放心，李老师不会这样搞哦。那我们该出就出，同时也让大家知道空头里面啊赚钱是多么困难。我曾经讲过。这个赚钱有3种最苦哦，撑船打铁磨豆腐哦，撑船啊，那热的要死，在那边撑船，那这样撑哦，然后吃喝拉撒睡都在船上哦，然后赚那几个钱啊，撑船很累呀哦，你去撑撑看哦，那有时候呢来坐船的人只有1、2个，你又不能说这1、2个人哦，然后这个过船这个。你说等一下再开，人家就是现在要过嘛，对不对？那你是为了那1、2个，你撑了累死，撑船。第二个打铁，热的半死，打那个铁花喷起来，可能烫到你的双手哦。打铁也很热哦，很累，然后赚不了几个钱。磨豆腐也很累啊，哦，磨豆腐把人当驴子啊，这样磨那个石磨啊，你说累不累？累啊！这3种工作。劳心劳力赚不了几个钱啊！第4个，李老师发明第4个，空头做股票哦，也很苦啊！哦，你看我们试了这几次啊，难做的很哦，然后要赚它几个钱又很难哦，很难不小心又吐回去哦，吐回去要想办法再赚回来哦。但是李老师，我能不能说空头我们都不要做股票哦？就这样混下去也不行嘛。我身为一个分析师，收了会员会费哦，就不能说收钱不做事哦，所以我们投资朋友还是要注意哦，这个位置哦，
动能啊怎么样弱掉了哦，动能弱掉，加上这位仁兄哦，不知道又要讲出什么话，所以李老师觉得现在最好的策略就是中秋节之前，我们先尽量股票减码，甚至空手哦。中秋节过后，等他讲的话讲完了，那大家对廉价的这个效应淡化了哦。中秋过后，如果真的会涨的话，我们再来做股票也来得及哦。不然你不能用赌的啊。我说哇，我跟他赌中秋节过后会涨啊，如果万一不会呢，再往下跌，你股票不是亏死哦？所以李老师告诉大家哦，我们现在等哦，中秋过后啊，我们就这个再看情况哦。那这个明天李老师要去录这个非凡的股市现场中秋特别节目哦，所以明天没办法录这个节目，先跟大家讲一声哦。那下个礼拜哦，我们看中秋过后哦，也看这个鲍威尔他到底讲了什么话，讲完了市场怎么反应哦，我们再来判断这个盘到底能不能做股票哦，是持续跌呢，还是可以做股票？我们再来做决定。如果持续跌，我们当然就空手不做；如果可以做股票的话，再选好的股票哦，让大家进场，赶快把今年前面不如意的这个部分都把它赚回来哦，这才是李老师心心念念挂念的事情。所以请大家一定要关注我们的节目哦。那如果你不会操作，想要跟我们一起过这个平安的度过今年第4季的话，欢迎你拨前面这个电话02850266660285026666。我们今天讲到这里，明天应该说中秋节过后再见，拜拜。